桃腺跟打呼的关联性，还有手术前后的差异。扁桃腺的问题，其实病人常常都在问啊，我们要怎么样让病人了解说，不是割完扁桃腺打呼就没了，就是传统的病人观念就是割掉里面一块肉，是不是打呼就好了？不是。第一个要了解说病人他的呼吸中止或打呼是什么原因，然后病人年龄层，通常年纪比较大跟年纪比较小，打呼的原因是扁桃腺的成分就不一样。因为像儿童的话，很多是因为扁桃腺肥大，然后成年人的话真的比较少。扁桃腺肥大，当然第一个就是有一个东西站在那边，就是挡住了，增加上呼吸道的阻力，然后也会扁桃腺它的根部它是连接到舌根那边的，所以它也会影响到舌根那边，就是整个联动的状态，变成说舌根被扁桃腺往后拉。那当然对于扁桃腺很大的儿童，切掉扁桃腺效果是不错，所以大部分扁桃腺切除术对于扁桃腺肥大的儿童，还有扁桃腺超级巨大的成人才会比较有效果。那对于扁桃腺不大的人，就是没什么帮助。那成人的话，如果他扁桃腺是蛮大的，切掉的话，那 AHI 是会下降，然后还有呼吸中止次数减少，然后嗜睡表格改善。首先就是这些客人他们不能过度肥胖，不管是大人或小孩啊，就是 BMI 不能太高，不然你切掉扁桃腺也是没有效果，因为呼吸道很长，你只切扁桃腺真的意义没有很大。扁桃腺切除它也是有风险，也是会有一些并发症，然后有些容易出血啊，或者是说就是呼吸道有问题等等等。因为出血、血块脱落这些对于手术后的病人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，这样子，尤其就是吐出很多血块，他们真的会吓到的。扁桃腺术后会蛮疼痛的，通常就是会痛个1-2个礼拜啊，非常常见。然后有些人甚至在2周后又大出血，所以基本上这些都要跟病人先讲清楚。可以看一下绝对适应症，就是中度或重度啊，这种比较会建议做手术。但是如果你是轻度的话，扁桃腺切了跟没切其实没什么影响。这边有讲到扁桃腺结石，其实我们这边做的微创手术，它对扁桃腺结石造成口臭，或是有一颗一颗小小，那个效果也蛮好，也不需要做侵入性那么高，就整个切除的方式这样子。